只是空有一身本领而已。武装师，不要过谦。老夫请吴武装师前来呀，是有无一要事相商。大人，请讲。我这帐前呐，正缺少武装师你这样的能人。不知武装师可愿意跟随于我？ 小人只是牢城一个囚徒，怎敢？老夫知道你为兄报仇，发配到我孟州。老夫喜欢的就是你这点豪侠壮义呀。多谢大人抬举，若大人不嫌弃，用得着小人，小人愿为大人效犬马之劳。好，今天是大喜日子。 上酒，是老爷。坐。大人请。老爷。老夫虽在朝为官，但喜结交江湖英雄。你敢为人同死同生，正是老夫为之所求啊！大人过奖了。我武松，生平只打不明道理之人。 既被我武松碰上，又岂能袖手旁观？大人日后若用得着小人，刀山火海，武松在所不辞。好，请。大人请。来，都头。没事没事。都头喝水。有劳小哥。武都头好生歇息，小人先退下了。好。 见大人如此抬爱我，不但让我衣食无忧，还好酒相待，真是难得的好人啊！只是少了说话的人，闷死我了。自从住在这里，还不曾出门一步，也没工夫去快活林与诗恩讲话。虽说他总差人来看我，他自己却没有亲自来。 真是闷死我了。